大家好，我是阿锦，今天跟大家讲一下我们冰箱里面的一个小秘密。像我们冰箱四面里面的话，这边的话，它不是有一个胶条的吗？就是封闭它的，以防它漏气那些干嘛的。像这个东西，我们如果脏了要清洗的话，那怎么办？像有些人的话，可能就是这样子直接清洗。其实这个胶条的话，我们就是可以拆出来清洗的。就是说，我们稍微用力一扳，这样子扳出来，整个扳出来，然后再拿到我们的就是水龙头下面去洗。就是说，不用这样子用抹布去抹。然后洗完以后的话，我们再装回去。像它这里装的话都是很方便的，它这里的卡槽的话都是卡进去就 OK 的了，像这样子，然后装的时候我们就往里面按上去的话就可以了。所以这个的话，大家应该的话都说不知道怎么去清洗它，其实它这里是可以拆下来的。像我们上下两层的话，它都是可以拆的。这个的话也是一样的。好，我们这期视频就跟大家讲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